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超人平台的重装机兵回归。今天应该是流程的第7期。我从这个镇子出发，很明显就是要去买坦克了。上一期呢，咱们过了红狼的剧情，拿到了红狼的坦克。本期呢，把这个坦克也买了。这样的话，我应该会把2号战车替换下去。那为什么不替换救护车呢？是因为救护车可以装2门副炮，轻杂兵还是比较狠的。这里除了买坦克，还可以换护甲、炮弹以及改坦克的名字。我先出2万吧。哎，他卖了，运气不错。那其实这辆坦克最低可以1万2左右买到的，这个价格非常的低了。大家注意到左侧这个坦克的驻车的位置呢，它是空着的。那如果我在打格麦斯之前来的话，就会发生剧情。格麦斯呢，把左边的那个坦克开走了，就是他用来打红狼的那辆。买完坦克之后，替换了一下，这样我来到了东西的地下铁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本作新的迷宫——索鲁的双子楼。从这边走啊，咱们要从索鲁双子楼的地下停车场进这个楼，因为1层呢是在索鲁镇里边进的，不过镇里边的那4扇门都关着。索鲁的这个楼呢非常的大，因为它是双子楼，左边的这个楼体呢有32层，右边的楼体因为经过了战争的损坏，只剩下17层半了。18层呢没有顶儿，这个地形还是比较复杂的。我先上来呢，就先奔7层，因为7层呢有一个宝箱啊，里边有1万块钱。但是呢，这个7层无法直达呀，电梯是不到的，尤其是左边的战车电梯不到。这种滴管蜘蛛我就不打了，因为它喷酸液，非常恶心。我从5层上来，然后上到7层，再去拿这个宝箱。其实这个楼里边的宝箱非常的多呀，但是呢，我只拿一些主要的吧。因为如果你在这里晃的话，1个小时、2个小时可能都下不来。这里最重要的除了装备呢，还有一个新加入的赏金手，是一个水母，它会放电。另外，装备方面能够捡到最终风暴枪，这是一个可以用到最后的白刃战的武器。好的，上坦克。那楼里边其实是时常会遇敌的，绝大部分的随机的没有营养的战斗我都给大家剪掉了。好，6层。那6层能干嘛呢？6层这个位置就是开这个大楼1层的那4个门的地方。这样以后呢，就可以从索鲁镇直接进这个大楼了。注射鸟，这里需要用到万能钥匙，那还要打一波防御机器。这波防御机器大家注意中间的这个入侵者克星，这个货呢会全体的睡眠的音波。所以说优先的干掉它。好，我的护甲被打坏了，剩下这2个呢就是纯伤害了。这样咱们操作一下电脑，把1楼的4个门打开。我为什么刚刚把那个报废的护甲扔掉了呢？是因为在这里边拿到的装备比较多，如果你有个装备占位的话，很容易呢拿不下了。否则这种报废的护甲你攒着的话，可以在刚刚买坦克那个位置换好的护甲。继续探索了，咱们去9楼。那9楼呢很重要，因为赏金手在9楼是必定会遇到他的。另外在7楼呢也可以随机遇到他。然后打完赏金手，咱们才可以到后边去拿到风暴枪。
而且最重要的一点，在这个地方打它才会爆出它的装备电击鞭。那电击鞭的话呢，是白刃战的武器，它有几率秒杀掉生物的，包括赏金手啊。听着效果比较强力，但实际上呢，秒杀的几率不是特别高。像我脸黑的话，应该这种武器对我来说没什么加成。好的，赏金手打完，咱们拿电击鞭。那这个赏金手的赏金数量是19950块钱啊，有零有整的，就没到2万。因为神秘人是22000，所以说他的正常的攻击的顺序啊，打他的顺序是在神秘人之前。好，这里一个病毒磁盘蝙蝠，大家注意呢，它的造型啊，它的主体是一个磁盘。那现在说磁盘，可能很多00后啊、10后啊，已经不知道什么叫磁盘了，因为电脑的盘符从 C 开始了，没有 A 盘和 B 盘了，对吧？所以说打到这个怪呢，也让我很怀念，因为当年玩《仙剑奇侠传》的时候，就是用了 N 多张磁盘拷的。大家想一下吧，多艰苦啊！好，这个门啊，刚才北侧的这个门需要 IP 卡 P 才能打开，但实际上呢没有用，因为墙已经被轰塌了。好，这几个电脑是干嘛的呢？是用来开启电梯的，当然了，只能开启部分，而且这些电梯，不同的电梯呢，它到不同的楼层。一只注射鸟啊，它给我一个就是冲撞，冲撞的话它也是掉血的，这个鸟碰瓷儿啊。那之前我打神秘人的时候，神秘人就是碰瓷儿挂掉的，我都没碰它呀，它自己撞了我一下，然后就挂了。14层，14层应该是有一个酸铁炮啊，这个名字大家可能很熟悉了。然后我还需要去15层，15层有一个高温作业服，也是一个衣服。虽然现在呢我穿不上了，因为防御力较低了，但是呢我可以卖钱，对吧？那这款游戏作为重置版，它的赏金手的数量比原作要多，所以说钱的话在后期也不缺了。游戏的重置就应该是这样，加入很多新的元素，但是呢，老玩家也可以玩到原来的味道。那其实我感觉索鲁的双子楼在红白机版就应该有做的意图了，但是呢，因为红白机版大家也知道，红白机版的重装机兵明显是一个未完成品，后面存在赶工的痕迹。你包括很多玩家认为的诺亚打不死。不断的循环，也是因为这个原因。好，咱们来到了双子楼右侧的这个楼的顶层了，因为上边已经没有了。这里可以拿到一个记事本，其实它不是必要的东西，但是带大家看一下吧。那它记录了诺亚发生异变的那个时刻，并且提示。如果想要进到诺亚的地下的基地那里，你需要输入4组密码。好的，这样的话，双子楼的右侧的这个楼，咱们基本上就探索完了。接下来呢，我要从15层去到左侧，因为刚刚大家在17楼和18楼也看见了，17楼和18楼。中间的位置已经损坏了，咱们到达不了左边的这个楼体了。20楼也是衣柜里有个衣服，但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跟大家说一下，19楼我没有去，左侧楼体的19楼我没去，19楼是一个旅馆，对，你没听错，是个旅馆，能睡觉能恢复体力的。所以说这个楼呢，可能官方觉得比较大。那一次探索完比较困难，所以在中间这个位置呢，加了一个旅馆，大家可以回复一下，然后继续探索。
23楼拿到了一个头盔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就像是咱们之前去7楼一样，因为7楼咱们是从5楼绕过去的，那咱们现在要去26楼，也需要绕一下，因为有些地方被桌子挡住了，就像这样。这种传统的 RPG 就是这样，让人感觉非常小的一个障碍，你就需要绕路，一个桌子一个凳子，甚至一堆土就被你挡住了。就不只是传统的这些游戏，包括后面你玩什么寂静岭啊、生化危机都有这种状况。行了，咱们接下来呢要去顶楼了，32楼。32楼是一条信息，它写在信息板上。因为之前咱们读笔记本的时候就注意到了，这个楼呢和诺亚基地是有联系的。在这儿咱们读取一下261241，那这是一个密码，这个密码是干嘛的呢？开启地狱门的密码。好了，那索鲁的双子楼就给大家探索到这儿了。基本上所有的装备我都拿了，一些没什么用的道具呢就没拿。咱们的风暴枪拿了，赏金手打了，然后密码拿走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坐电梯来到15层，坦克停在右侧。好的，走人了。去领一下赏金，然后咱们去哪儿呢？因为上一期咱们已经到达塔镇了。到达塔镇之后，这里我已经整备完成了。咱们去它东北方向的垃圾场，这里有一个隐藏，拿一下 ATM。这也是名武器了，2.2吨，倒是不重。拆一下护甲吧。塔镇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城镇，因为它可以洗车，另外呢，它卖非常好的鞋，还有呢，它有很重要的泉水，可以给你恢复体力。最后呢，最重要的一点，它卖降水机器人，可以用来扑灭卡拉的山火。所以说塔镇真的是一个后期你感觉比卡拉还要重要的城镇。这里咱们往地下走，要打这个赏金手。这个赏金手呢，有几个位置吧，有比较大的概率刷出这个赏金手，但是呢，很多小伙伴踩不准。我有一个经常遇到它的点，给大家演示一下吧。你们出门这里有几率遇到啊。然后呢，我是在右侧，右侧和墙隔着一行，上下移动。这有一只金蚁，这个要打呀，210块钱。那我现在的女战士装备的就是电击鞭了，我试一下吧，测一下我的脸白还是黑。如果呢没电死他的话，没把他麻痹的话，那后面呢就不用了，就凭硬实力了。凭硬实力咱们也不虚啊。这个货伤害狂高啊！我都是穿着护甲来的垫了41点血，给了女战士1拳，1055点，这个伤害夸张啊！但是他的血量也不多，1556吧。哎，这下没打到。我等级也不低了，我都25、6级了。哎，得。护甲碎了，一会儿你再哎，这下还挥空了，这个电击鞭我实在是不能用了啊！又电了一下，11点，这电击鞭的攻击力不高，它就是有一个祭死的特效，其实麻痹特效吧，算是祭死。得，活活打死，行了啊！哎，火箭飞拳主人公可以装备一下。这个电击鞭我以后不用了啊，不用了，吸取教训啊。这个爆裂枪呢，先给机械师吧，
女战士把这个电击鞭换下来了，后面我会把它存起来的。那这个垃圾场还有几个宝箱需要拿，当然了，都是卖钱货了。这个浓缩甲基是什么呢？它就是浓缩酸液。酸液这个东西在本作你打白刃战的赏金手的时候还是比较有用的，可能一下的伤害在500血左右。刚才咱们打这个 BOSS 呢，3下就差不多。防护贴条，手持火神炮，这个手持火神炮的攻击力已经不成了。咱们回去领一下赏金，然后要去干嘛呢？然后我把地狱门南侧的这些隐藏的道具都拿了，都是战车的装备，包括225炮、205，还有 C 装指，所罗门2型应该是，还有一个诺亚。但是拿诺亚的那个时候比较危险啊，容易碰到沙漠之舟。但是沙漠之舟咱们现在也不虚了。你看我来的时候没人管啊，走的时候呢把我拦这了。我现在已经有了2辆主战的坦克，采用的都是双 SE 的流派。其实现在3号战车，也就是救护车，也可以安装双 SE， 但是我后期想把它换掉，所以呢，它就采用的双副炮，主要让它来清小兵吧。回塔镇，咱们领一下赏金，然后呢，去探索地面的隐藏道具了。这个赏金是8万多吧？81500，哦，现在钱已经15万了。水母呢是接近2万，差50块。那这个8万，那就是10几万啊，10万块钱到手。向地狱门前进。地狱门的话，之前给大家介绍过，地狱门的东南方有一个地铁东西线的出口，这个点我踩一下，我进来一下，但是咱们这期先不打它，因为卡拉那边的事情还没有处理完，大概在这附近吧。所罗门2型啊，一个 C 装置，咱们拆一下装甲吧。哎，说到 C 装置，大家记不记着在索鲁双子楼里边遇到的那个病毒磁盘？它呢就攻击你的时候可以破坏你的 C 装置。但是当年啊，小的时候不知道什么原理，现在知道了，因为它是病毒的磁盘啊，破坏你的电脑啊，正对。225九头蛇。阳关村咱们也进去踩一下。我拆了红狼坦克2000点的护甲呀！啊，在这啊，我的天啊！遇到沙漠之舟了，轰他吧！我2辆主战能轰得下来啊？小豆这时候玩这个游戏就想，这如果能开沙漠之舟该多帅啊！现在呢，像什么2代的重置和3代已经可以开了吧？会心一击100多点，激光。我现在没想打它，为什么呢？我的坦克阵容啊，还不是最终的阵容。你像是后边还没拖着一辆，对吧？来一辆拦截的，但其实呢，以双 SE 的玩法，然后你把你的主战的坦克的底盘的防御力改到200左右，这样你根本不需要什么后面拖着一个坦克，根本不需要迎击。你像沙漠之舟这种都是吊打，
我现在呢还只有2辆主战，大家想一下，如果3辆都是的话，它早已经跪了。已经消灭了，非常轻松啊！我的护甲都还在哦，又打出一个 C 装置。这个 C 装置呢，开了的话，你的坦克就变成了杀戮模式，它就不听你的了。这里也是一样啊，2个都是。行了，咱们向卡拉前进。卡拉那儿还有一个雷电机关枪呢。哎，这里呢是一个商人营地，打吧这2只鸟。咱们进去看一下这个商人营地卖什么吧。应该不是什么重要的东西，因为我对这个商人营地的印象不是很深，主要看一眼战车的吧。接地链条，行了，走了。卡拉还需要继续往南，走到地图的西南侧。这里很多的随机的御敌呢，我就剪掉了。好，在这儿有一个。咱们把金属探测器掏出来，好的，捡了。然后呢，去把沙漠之舟的赏金领了，看一下咱们领完之后多少钱。现在你领完多少钱呢？因为后边还有2个赏金手，这2个赏金手加到一起40多万呢，还有加上现在的钱，我估计咱们有个70、80万不成问题。而且本作呢，刷铁甲龟也比较方便。好，领完是32万。那好吧，本期呢时间差不多，咱们存档吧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